阿婆，你说我阿爸是不是不要我？胡说，你阿爸忙完事儿，他马上就回来了。我阿爸回来了，快给我阿爸给我带水伞喽！哦，我阿爸终于回来了。阿爸说话就是不算数，以后再也不相信他了。他就是骗人鬼。火龙，你是你阿爸生的吗？你不能这么说他，他心里是惦记着咱们。惦记吗？惦记为什么他不回来呀？胖的医生，真能住得下吗？卖了钱给火龙跟阿婆，我就不走。阿婆怕是没死了。有虾，看到了，看到了，好多虾，好多虾，好多虾！你怎么不拿伞了？我有点舍不得。我要我的阿爸回来才有这把伞。火龙！火龙！那边等等。在一起不分开，永远不分开。